据国家海洋局网站消息，中国海警三舰编队今天在中国钓鱼岛领海内巡航。这三艘海警船分别是海警2306、海警2337和海警31239。有报道称，三艘中国海警船于北京时间今天上午9点左右相继进入钓鱼岛附近12海里。不过，中国海警的正常巡航遭到了日方巡逻船的不断阻挠。那么，据日本共同社援引日本第11管区那霸海上保安总管的话呢，日方是称，就是在今天的2016年以来，今天的这次巡航是2016年以来中国公务船第19次在钓鱼岛12海里的巡航执法。上一次呢是在本月的5日。根据日方的报道，日方巡逻船不断的阻挠中方海警船正常的巡航，并发出了所谓的警告。中国海警船在11点至11点15分左右陆续驶离相关海域。那么日本第11管区的，这个海上的保安总部透露呢，海警31239具备了疑似机关炮的这个装备，而该船前身是中国海军053H2G 型的护卫舰。053H2G 型的护卫舰呢，是中国海军第一艘符合西方海军现代化标准和多用途的护卫舰。四艘舰于1991年至1994年间服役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今天是日本国家法定的节日之一，叫做海之日。日本的海之日制定于1941年，从1996年起成为了国民纪念日。日本四面环海，海之日是为了感谢得自海洋的恩典，并且祈祷能够成为海运昌隆的海洋国家而制定的。在过去的3年海之日上，日本首相安倍晋三都参加了相关的活动，而且每次都会对中日之间的海洋问题发表评论。